那从你加入拉米狗以来，有没有什么让你觉得很感动的事情？非常感动的事情是我们做到了一个3.8的王朝。啊，我没有参与到。啊，那是你的事情。可以跟我分享那是什么感觉吗？爽。现在我要问了。啊，你说。那我问你，你是什么时候加入这个球队的？2009年。那你上一次穿到蓝绿熊的球衣是什么时候？2009年。是吗？不要谎报哦。对，你说蓝牛哦，蓝牛哦。那你穿蓝米狗的球衣是哪一年？2013年的6月底。学长，我可以请问一下，你是哪一年加入职棒的吗？2008年加入职棒。2008年加入职棒，那我可以请问你从高雄，然后一直到球队更名，然后搬到桃园，你有什么感想？没有，其实没有什么感想，就是其实一样是在这个球队，只是说不同的是队名更换而已。对对对，那只是说换了一个环境，从南部到北部，然后感受到桃园这边球迷的热情。那从你加入拉米狗以来，有没有什么让你觉得很感动的事情？非常感动的事情是我们做到了一个3.8的王朝。啊，我没有参与到。啊，那是你的事情。可以跟我分享那是什么感觉吗？爽。就是从，因为球队是在高雄嘛，对，然后搬来桃园之后，有没有什么让你比较感动，在桃园才有体会到的东西？感动哦，就是球迷真的蛮热情的，而且又很让我震撼的，就是支持的人真的特别多。在高雄的时候，我记得好像没有人看。因为我从小看你打球长大，我只看过你穿蓝牛的球衣，然后我想问你说，就是球队从我们高雄搬到这边，然后队上有什么比较大的改变吗？我觉得主要是整个环境也是越来越好了。那不管是，我是最大的改变是搬来桃园之后的这里的球迷的热情啊，然后一方面我们的行销都结合一些在地的一些桃园的一些时事啊，所以就变成地方球队，所以会做那么成功，我觉得这是主要原因之一。印象最深刻，我觉得就是每一次的总冠军啊，是最印象最深刻。因为虽然我在这个球队待12个球季，可是我只拿过2次总冠军啊，那这2次都是我印象最深刻、最难以忘记的一件事情，这样子。对。当时有看了一场比赛，是真的人很多，我有震撼到的，可能就是曹景辉对陈金峰。啊，我们刚好我当兵嘛，所以我2军要比赛，比赛完赛回来的时候，我有进场看，我有进到那个里面看一下，球迷我吓到，全满，陈金武全满。其实有吓到，因为我记得当时听到的时候有非常的惊讶，可是事情已经造成了嘛，所以我们只能去接受啊，祝福这样，但是很不舍，对。这个事情让你觉得今年更要拿到3.8？当然，因为一定要一个完美的 ending， 所以我觉得这个冠军对我们来说真的非常意义重大，因为在拉米狗最后一年，我们拿到一个王朝，3.8的王朝，所以因为3.8才是个王朝，所以我觉得这对我们来讲真的是一个意义非常重大。对，现在穿这件衣服，我觉得说就是，也是觉得不一样的感受，毕竟跟新人年进来的时候这种兴奋的心情是不太一样的。那今天也是最有可能是，能够最后一次穿上这件球衣也蛮荣幸的，然后希望能等一下比赛能够给球迷看我的好的表现，这样子。就是球队3.8嘛，然后16年来，你有没有什么话想跟球迷、球团讲的？就辛苦了，就是这16年来，就是拉米狗经营这个球队，就还今年蛮辛苦。那
也很谢谢你们，我也很荣幸能够参与到这次的三连霸，就很感谢他们这几年来的支持，不畏风雨，所以非常感谢，而且他们的加油我们都有听到，谢谢，谢谢你们。谢谢大家，以上是特派记者的报道。学长，你觉得他好不好？可以吧，还不错啊，还不错，还不错。